非常荣幸能够请到叶明和遥望来做客我们的网易直播。其实主持了这么久，今天是第一次在直播之前就收到你们二位的粉丝送给我们的吃的，而且还给主持人准备了一份，所以我们今天准备直播24个小时。哦，开玩笑，来吧来吧。今天直播时间呢是一个小时，然后呢，我们收集到了粉丝提供给我们的大概20个问题左右，我们尽量把这些问题都问到，当然可能因为时间限制，有些问题会跳过啊。好，那我们现在进入答题环节。哎，首先我自己有个问题，二位今天穿的是情侣装吗？没有吧，这不算吧，只是一个巧合，只是别人看得像。遥望觉得今天叶明穿的怎么样？很帅，没你帅。确定。好，那我们正式进入提问环节。第一个问题啊，如果有一天一觉醒来之后，发现两个人的身体互换了，最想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身体互换。这个问题不如叶明先来回答好了。就是遥望嘛，他的手很，就站在他旁边，就是显得我很黑。如果变成他的话，我第一件事儿我去把皮肤染的，把那个皮肤晒黑了。就我换成他的样子嘛，对吧？意思就是说你还是坚持黑色的。好有心机啊。没有啊，对啊，我本身喜欢黑色，所以我让他也变成黑色，对吧？然后再去打打球什么之类的，健健身。对，所以先晒黑然后再健身。对，我知道。谢谢你我知道很多粉丝都觉得遥望的手特别好看，所以有没有想过散步在但你的手也很好看。我的手不好看。但你的粉丝肯定会觉得很好看。还行了。好，那如果是遥望变成叶明之后，第一件事情想我的话，应该会去帮他大吃一顿吧。帮他大吃一顿，为什么？因为他平时过得很惨，感觉他每天吃健身餐嘛。我知道，就是为了健身就严格要求，然后永远都吃不饱的感觉。真的吃不饱吗？因为我比较容易胖了，然后所以我吃的话就我吃超少一点。对，我一般吃草。吃草。然后会说我经常你在干嘛呢？你怎么又在吃草这个样子？好奇之前有吃胖过吗？吃，那肯定的。他以前有一段时间蛮胖。我以前有。很重啊，特别重。那遥望觉得叶明是胖的时候好看还是瘦的时候？他没见过我胖的时候吧。对，我见过照片。你可以想象一下。他见过我照片。都好看，不要有压力了，吃了。我那么胖的时候你还觉得我好看？天哪，毕竟走心。你不走心这句话。好，所以你变成叶明之后第一步是要多吃。对，还有吗？还有想做的事吗？就去旅游。你觉得他平时旅游太少了吗？还是他一般喜欢健身啊，关在健身房，对，打球，对，然后所以想去旅游，带你多玩一下，多看一看外面的世界。我多好，我多好是吧？你一直都又让你吃，又让你旅游，你在我心里一直来听听我的声音，来投靠过来。好，那我们第二个问题啊，哇，这也是一个比较粉丝向的问题，就是杨叶明平时会不会欺负遥望？然后因为。看你们的花絮视频嘛，觉得你们私底下关系肯定挺好的，所以就是说粉丝最想知道是你们生活中有没有闹过矛盾。闹矛盾？对对。闹矛盾倒不至于啦。闹矛盾没有过。但是欺负我没有，你就自己摸良心说。没有。没有。没有闹过矛盾，也没有欺负过。没有没有，真的没有啊。没欺负过。欺负过？没有。走心那种。真的没有。你觉得什么时候他欺负你？他经常。举个例子嘛，一言不合就怎样，我就扛他。没有，因为有的时候他就会吐槽嘛，对吧？他吐槽完之后我就说不过他，然后我就很用就男生最直接的方式就撂倒。肢体上的撂倒。对，所以呢压倒，所以还是有欺负过对吧？这不算啊。不算啊，打是亲。好的，好，既欺负也顺便可以理解啊。行，你们俩私底下是怎么称呼对方？私底下？对，私底下。遥望先回答。其实蛮多的，但旺旺啊，旺宝宝啊，奶旺啊，卢卡斯啊，有好多了。就他经常会莫名其妙叫些我的。对，我有时候我叫他的名字，然后我一度怀疑他是不是记不住我的名字。我叫他名字不会，比如说今天就叫遥望，我会过一个时间段我就会，卢卡斯。然后过一会儿啊，奶旺在，就这样子。对，那遥望最喜欢哪个称号？我最喜欢对方叫你什么？哥哥啊，
最喜欢叶明叫你哥哥啊？啊？对啊，你不叫的吗？哦，我知道，上次你叫我一次，对对对，化学反应还挺强烈的，对对对，所以也就只有那一次了。没，平时生活还有的。那个鬼畜视频，我真的。但是网友会反复看、嗯，好看。我今天也反复看了，我也反复看了。那你们反复看了之后是什么感觉？啊，棒，做得好，给你们小红花、啊啊。好，那姚望平时会叫叶明什么？我叫他哥哥，小明弟弟。哥哥，你叫过？就有的时候你叫过，比如要求叫没叫过？要求他的时候就会说大哥怎么怎么的，就这种语气的，懂吗？比如说你不要误会啊，我不会随便叫他哥哥的。没有，他就是遇到一些事儿的时候啊。对，就比如说生活很困难的时候。就比如说你看看这个月剩下的天怎么办、啊，怎么办？靠谁啊？你给我考虑清楚了。对，我会这样的说吧。嗯、所以叶明最希望对方叫你的还是哥哥。你们两个都是最喜欢对方叫的称呼都是哥哥。对对，好吧，肤浅，叫哥哥，我就是这么肤浅。那粉丝很好奇，就是你们两个、啊、给对方的手机备注是什么？微信吗？微信和手机可以分开回答了。我都是一样。先回答微信吧。对，微信我就写的小明弟弟。我写的小弟弟。所以你们彼此都希望对方叫哥哥，然后给对方的备注都是弟弟，是吗？对对，我觉得这个梗可以玩一万年。一开始，这是我们永远刚进公司的时候，我那时候是北京华谊遥望，就刚开始不熟的时候，我当时一看，哇，你这备注也太不熟了吧？我们是有多不熟啊？我是加了北京，然后加华谊兄弟。那他微信里所有人都这样备注，就地名加什么单位加名字。可能是人名太多了。那不是太多，就是方便看我会觉得舒服一点，对。像奶旺呢？奶旺一开始给叶明的手机备注是什么？一开始杨叶明，对杨叶明。现在呢？小弟弟啊，小明弟弟，小弟弟，中间有改过其他的吗？没，一直小明弟弟，一直都是、啊。对，自从熟了后就小明弟弟。自从熟了之后就小弟弟，好吧。我背景图都没有换哦。背景图是。好，因为我觉得我那个张图像哥哥，等一下我要把这句话说完。我是哥哥，就只有那张图像哥哥，好多张了，来，好，你没关系，可以稍后通过我们的直播间把你们觉得像哥哥的照片都发上去，然后让粉丝看一下。好，粉丝也希望就是说你们自己名望的粉丝能够有个自己的粉丝名，你们觉得应该叫什么比较好？他们比如说他们觉得什么名望山啊、名望星啊等等，有想过自己就是这对其实姚望喜欢哪个？感觉冥王星听起来比较文艺的感觉。冥王星比较文艺。冥王星对。比较霸气吗？比较霸气。所以你们希望他们自称冥王星对吗？嗯。好的，就他了。就他了。好，粉丝想问一下乃旺，就是这四个月期间啊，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你对叶明的态度转变那么大？因为一开始啊，你知道就比较高冷high cold的，然后到最后。比如说我印象中就是台湾阳明山的时候一下子就看我背上、其实我现在也很高冷了啊，只是所以为什么会转变呢？对，因为其实我这个人性格是比较慢热的、然后一开始的时候他是属于一来就比较自来熟的那种性格。谁跟你在？然后我就想，我当时一开始想这个人有那么熟吗？我跟你有那么熟吗？没有，所以他找我的时候我就爱答不理了，就是啊好烦啊。后面熟了会觉得他其实人蛮好的，所以两个关系，因为我们也相处了快五个月了吧，是快铁也被我融化了。五个月我们基本上每天都在一起，嗯，就只有你去韩国前几天分开那几天，其他我们基本上都每天在一起吧。还真的是，走心，这个真的是很走心，对吧？对吧？这实话，然后就莫名其妙就这么熟了。叶明对这回答满意吗？满意吗？嗯。你要补充吗？回去给你做个好吃的。好，那你刚才也说了嘛，是慢热情，慢慢的就是开始就是跟对方慢慢的熟。那有没有哪个瞬间让你就觉得这人叶明就特别有魅力？这么问嘛？对，特别有魅力。对，哪个瞬间？想一下。啊，这个问题仔细回答一下。好好想一下。要我要走心的认真回答。走心。好。为我心说，其实我觉得不仅限于一个瞬间，你可以回答很多瞬间。其实杨玉明在拍戏的时候还蛮帅的。哎，我知道了，我知道了，走心了，要走心了。OK， 第一个有魅力瞬间，他拍戏的时候蛮帅的。对，还有吗？
就是比如现在我看着你的时候，只要他不说话的时候都蛮帅的，就一直看着你就不要说话。那你觉得他一直不说话但是一直看着你的瞬间帅不帅？帅。叶明看他的眼神，你觉得这个回答对吗？太帅了。就感觉真心吗？走心吗？走心，你知道吗？他打动我的时候会，我会觉得哎，这个点是真的很不错。对，我会直接讲出来嘛。OK， 那你觉得奶旺哪个点就是说让你觉得很不错？奶旺哪个点都让我觉得很舒服。对对对你这更不走心了好吗？八满分，刚才说我摸着我的心，这摸着我的心就是这样子的，还看着我。你觉得每个点都很走心，都很不错。对，认真说，真的，我在我眼中你就是这样子。那能不能给大家举个例子呢？好，能给大家举个具体的例子吗？面膜没了就用它的。啊，开玩笑了，就是比如说，生活当中一些小的细节了，对，细节方面还是会多多少少的，比如说。回家里的话，如果我吃完饭，就是他会主动的去洗碗呢。哦，对，因为很多小的细节，不很好，我觉得。不，我们不能说有太多的感动了，我们都是细节看。日常这些对对。所以洗碗这个日常一直都是奶旺在做吗？对，我不洗碗就被压迫。那谁做饭呢？我做饭啊。啊，就小明做饭，然后奶旺洗碗。对。然后就是日常一直都这样子。他适合洗碗。是会喜欢这什么？那奶王觉得小明做的饭好吃吗？嗯，走心哦，要走心哦，走心哦。今天中午谁做给你的吃？今天中午吃的是什么？我很好奇。今天我中午给你，我当时想的是自己做一个鸡胸肉和一个牛排，加一个西兰花加。西兰花青菜炒鸡蛋都给奶旺吃啊。我一开始是只打算做这么多的， okay, 但是我怕就奶旺嘛，就是旺旺他那个他吃不饱，还担心吃不饱，然后我就给他下碗面，你知道吗？超大一碗好吗？然后就两个人份嘛，一般我们都他一份我一份，然后中间再一碗面，一大碗面，然后给他吃。奶旺觉得好吃吗？今天中午的面？好，饿了什么都好吃。看着镜头走心的说。棒的，好吃。认真讲，其实也不是，也没到特别好吃啊。但你的那份心意，我能感觉到。蛮好吃了，我觉得。相信以后越来越做会越来越熟，越来越好吃。你会越来越棒的，成为中华小当家。好。好，那说完了魅力哈，再来吐槽一下吧。觉得彼此觉得对方身上有哪些瞬间特别的想吐槽？这个要不小明先来回答。站在他旁边的话我显得特别黑，其实我没有那么黑。Okay. 这一点我其实有时候还真的蛮想吐槽的。OK， 我本身其实不在意我的肤色的、但是站在他旁边我就觉得我有点在意了。还有一件事儿就是特别的，怎么吃都吃不胖，你知道吗？基本上是羡慕嫉妒恨啊。对，他就等于说吃饭的时候姚望就属于就吃得很幸福的那种啊，完全不用顾及就是长着我的。别人跟我，他们都说我吃饭看上去特别开心。看姚望吃饭就会，就大家的食欲都变好了。然后看杨一鸣吃饭就就不想再吃了。没有，就看你吃饭会，大家会觉得哎呀，我是不是吃的太多？对对对，因为你的身材很好嘛，大家。我每次跟他吃饭，我就好有压力啊。就是有负罪感，对不对？对对。加上网友说我胖的，简直不敢吃了。没有，你不胖。好。但是小明，你刚刚说就是说站在那个奶旺旁边觉得特别有压力，因为他特别白。那你希不希望姚望晒黑一点？我们对比一下呢。你希望？这不是看？因为你希望我晒黑吗？希不希望他晒黑一点？当然。你觉得他晒黑一点会更好看吗？不，还是白一点。那是什么？OK， 他还是白一点吧。白一点好看一点。他是白一点。OK， 奶旺觉得小明身上哪个瞬间让你最想吐槽？最近有一件事让我非常想吐槽的，展开讲讲。就我们在韩国的时候发生一件事情，但那个花絮之后会放了，我比较想大家到时候去看花絮。你可以先跟大家大致描述一下。可以大致说一下，就对对对，关于杨彦明恐高这件事情啊，他欺骗了我去做一件事情之后，然后他答应我做另外一件事情，结果他没有去做，然后这留个悬念，就是我们预告。那天晚上那没了，就当时会有一点郁闷了，之后就好了。我知道，我得解释，那关门了，不是我不想做，你知道吗？关门了。大家现在都好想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我也陪他去，就不告诉你们。我也，先不吧，看花絮。
但是我看你去韩国就是一开始的时候有个片段我记忆还挺深的，就是你们在那个车上吃饭嘛，嗯，然后小明就一直拿那个给奶王一直端着，就你来吃那个面包，哎呦，那段我就觉得这个还挺细心的。对，我真没有细心，我就只端着嘛，就是说平时也都这样，没有怕他漏着，那白衣服你知道吗，对对对，漏一下那很尴尬啊，嗯，对不对，超贴心，不贴心，这就是我们日常。所以奶王的槽点除了恐高之外还有其他的吗，对方？嗯，他其实还好耶，他生活上很像小孩子，生活中你不像小孩子，嗯，但是你们彼此又想当大家就相互照顾，幼儿园的朋友们，谁做饭给你吃好，谁给你收拾的房间棒，谁带你去的健身房赞，现在吐槽我了，我没吐槽你啊。你刚才提到收拾房间，我想问一下奶旺的房间乱吗？我的天哪，我真的是乱吗？还不乱，但我房间只是乱并不脏，你们不要误会。他不脏了，只是他的房间特别，因为他因为东西太多了，他衣服特别的多，啊，他衣服都垒到这儿了，这儿那边一架子，然后衣柜，我的天，所以每次都是杨彦明收拾。然后他床上还有很多娃娃，每次你收拾吗？我有收拾过啊。对，他帮我收拾过啊。那也真，但我自己也会收拾啊，不要说的我好像不收拾一样。不会不会，那奶旺有帮小明收拾房间没有？有吧，没有，从来都没有过。哦，有，第一次，第一次，啊，就一次。而且你在搬进来之前，我还帮你专门把房间打扫了的，好吧？我突然忘了，那好久之前。我是个很细腻的boy。突然发现我们认识还蛮好久的。对。奶旺觉得小明的房间有比你的整洁吗？还是说比他肯定比他整洁？他房间只是比我简单而已，但并不比我整洁。我房间基本上衣服都挂柜子里面，然后我只有一张床，没有了。怎么没有你整洁？你地上全是衣服。好，我只是把我的衣服放进了客厅罢了。所以我表扬一下你吧。对，其实我觉得真正的梗是两个人可以随便去对方房间，随时哈。我们房间就两个对面呢。对啊。OK， 有什么好？一天大概去几次啊？这看心情，每天要看心情吧。差不多每天要吧，因为我必须要到他房间挂衣服，对，然后对，嗯，而且他每天蛮喜欢躺在床上的，对，一天大概躺几个小时？躺蛮多个小时了。好，下一个问题也是粉丝特别问题，粉丝特别感兴趣的，就是看你们花絮拍的都特别甜。然后呢，粉丝都说是史上第一高糖花絮，然后就很感兴趣，是平时是这个样子。其实我们两个人实打实说的话，就是咱录的时候真的，我们完全没觉得甜，就不知道它的甜点在哪儿，你知道吗？那你们就看呢，特别是有一段他们说特别甜的，我们压根就不觉得那视频不能用，我们当时以为发给他们后他们会把那段花絮整个剪掉的，对，我们就觉得，结果他们说好甜，我说啊甜吗？然后后来发现我们不能用的全被用了，是很甜，是很甜，就是我们发现哎这个也要我们不能用吧，这个应该不能用，那传过去吧，给他看。就有的时候我们俩如果不一样闹着玩，我们说我们来怎么玩一下，反而录上他们说一点都不甜，我说啊。对，我们所有的话，我们所有录的东西一定是因为心情很好，比如说我们到这个点就感觉情绪很到位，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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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觉得这个点非常不错啊，看一下，就大家都很开心嘛，对吧？就那你们就是拍完之后啊，我看到他们后面在配上什么背景音乐，在看到成片的时候，你们有觉得甜吗？甜吗？甜的好像还好，尤其配上那音乐后就感觉当当当当。其实我们俩还好，我们就看自己啊，对啊，看多了，因为我们都经历过那些事情的，因为我印象中就是我看你们弹幕特别好玩，就是看你们俩日常花絮，有些粉丝留言就说冷冷的狗粮在脸上胡乱的拍啊，我也看了 B 站他们弹幕，他们弹幕好搞笑啊，还有一个小狗端盆子，我每次看我们自己的花絮，我都一直在看弹幕，我根本不看我们的内容，弹幕太搞笑了，我有时候弹幕一开始把你们俩脸都完全遮住，所以我有时候先关一会儿，然后再看。就特别最后每次完了后不是黑屏嘛，对对对，他们说仿佛看到自己的什么，看到自己傻笑还干嘛的。但是你们刚刚说就是说每次拍花絮的是心情很好的时候，但我记得你们好像是有一次花絮是在台湾台风的时候拍的，嗯，对吧？对啊，好玩，下大雨，好玩呢，欸。当时是什么心情？当时那天台风很给力啊。那天是杨彦明要拉我出去逛街，明明都台风拉我出去逛街。哦，那天晚上，我其实是拒绝的，你知道吗？那天晚上就比如说，就我心情还是蛮好的。那天晚上就是想出去逛一会儿，然后而且那天晚上你也情话满分，在回家在路上，就
控制不住自己，控制我不住，控制不住我自己啊，然后就说出来了，就说出来了，情不自禁啊，不由自己啊，所以虽然当时由内而外的说出了这些话，你知道吗？所以虽然当时台风很大很猛，但是两个人心情还是很好的。一般电影里的，我那段觉得我自己看我都觉得挺甜啊，被我们甜到了吗？有被甜到。其实我们俩比较生活里比较喜欢这样玩了。对，能让你甜到，那我们就满意了。没有没有，我差不多，我感觉基本上你们每次的花絮，我感觉好像基本上没有弹幕说不，就是留言跟甜啊什么狗粮以外的这些东西，就是真的是杀伤力太强了，你知道吗？好，下一个粉丝的问题也是这个也是关于弹幕的，那我们就再回答一下吧。就是平时你们刚刚也说了，看经常会看到视频的弹幕，有没有哪个弹幕内容是让你们内容就是让你们特别的印象深刻？就粉丝发的弹幕，就我记得有，杨叶明，就那个我们俩上次一起看那个什么，就其实蛮多都很搞笑的。我们上次举个例子，看那个、举个例子可以说一下，就是你们印象最深刻。我最深刻就我刚刚说那个啊，每次黑屏后他们都仿佛看到自己什么傻笑的脸。来，我们俩上次有一次在那个沙发上看的，看笑出来了，但我突然忘了、那个。就我们俩经常会一起看那个。对，我们俩是喜欢坐在一起就看一下，然后每次觉得好搞笑，看他们弹幕。对，我们往沙发上一躺，然后来看看。对，我们会不定期去 B 站巡视的。嗯。然后你们也不知道哪个留言是我们留的。留言说杨明，我相信粉丝听到这句话他都看到了，因为你们粉丝真的太能刷弹幕了。OK， 好的，两个人有没有看过粉丝做的表情包？有没有看过？哦，喜欢的。觉得做怎么样？好哎，是有的表情包对于我来说，接受不了吗？接受不了。是什么样的表情包？就他自己很傻的那种表情包啊，就遥望欺负我的那种，你知道吗？欺负你，就我。不，你要当着全国观众面说我欺负你，也不是说欺负了，就那个表情有点搞笑的那种。对啊，当然我因为他自己表情很丰富，然后大家结束了很多很搞笑的表情。然后我比较喜欢之前的就是一些表情包，然后我就会把它留下来，然后我们就喜欢斗图嘛。所以你们彼此之间聊天都会用表情包？对，我们会斗图的，然后就用粉丝做的表情包来斗图。对，都会用。遥望斗图高手，我跟你说。所以大家要发点图给我，我以后要赢他，你知道吗？我相信，不然我会输的。你这样一说，然后现在一大堆表情包出现了。对，我一定会全部保存下来，然后放在我的手机里。然后大家要做我们小明最喜欢的表情包。要都喜欢了，但是我希望看到遥望更多一点，你知道吗？哦，对，就是被欺负吗？对啊。然后以后跟我聊天就狂发我的那丑的表情包，对吧？没有，你最可爱了。你走开。对，表情包。大家别忘了，你刚是故意为了给他们接表情包吗？我觉得刚刚摸头那一幕就能做成表情包，他就故意做的。你真的很懂我，咱们俩已经非常默契了，你知道吗？来，表情包。不，好了。今天素材好多呀、啊。来。好 ，OK。有粉丝问说，那个小明同学到底是怎么哄姚老师到韩国的？就叫我哥哥啊。啊？叫我哥哥啊？啊？叫我哥哥？你叫了什么？你叫了，别装傻。好，杨叶明，给你机会反驳。是你太想我了，所以飞过去了。没，他叫了我哥哥。是你在北京太无聊了，好吗？你看我真诚的眼神，他真的叫了我哥哥。大家仔细想想啊，一个男生，杨叶明在一个好远的地方，然后住在一个房间里面，大房子里面几天，你说我无聊，一定无聊，你知道吗？不无聊，是因为杨叶明叫了我哥哥。是因为他想我了，他就是想我了，他一定是想我了，所以你就来了。你开心就好，对我开心就好。所以你们最后给出的统一答案是，就是他想我哥哥。好，你们两个对韩国印象最深刻的是什么？韩国印象最深刻的是粉丝，因为韩国粉丝都很热情。对，我知道，因为出来之后，哇，那人数真吓到，所以印象蛮深刻的。但是在这儿也要借这个机会跟他们说一下，就不仅是韩国粉丝，还有国内的粉丝，就。机场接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对，就因为当时我们看人很多，有粉丝跌倒了。对，会摔倒。就其实很危险啊！其实每次都看粉丝倒退了在拍我们的时候，觉得蛮危险的。就倒退的时候尽量要小心一点，注意安全，对对，别被绊倒了。对。是不是对一本正经有点不习惯？没有，不是不习惯，我是觉得你们跟粉丝太心有灵犀了，因为他们下一个问题就是问你们。在韩国机场看到那么多人的时候在想什么，然后你就直接回答了，你知道吗？同上个问题。
好吧，所以就是再次提醒啊，我们粉丝就是说机场是注意安全。对对对，但是对吧，毕竟我们两个实在太有魅力了。哎，我其实我也很好奇，就是之前去韩国之后有想过那么多人，应该肯定是有想过，就是说会有这么多。我们知道我们在韩国有一定粉丝，但没想到会，没有想到场面会那么大，所以其实我们自己很开心的，韩国那么多粉丝支持我们。但是我相信你们以后经常去韩国之后，肯定人数会越来越多。好，下一个问题，杨业明这次去韩国有拍摄《亲爱的阿基米德》这部剧，然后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拍摄过程中的感受吧。就是我跟吴世勋就一起拍戏，那首先他给我的感觉就是很有气质、很帅的一个艺人。在拍戏的时候，我感觉他就是很专业，就一是他非常专业。还有一个印象特别深刻的是很有礼貌，然后很亲民，大家私底下也会有聊天啊，就感觉是一个很好相处的人，就和大家相处很愉快了。包括他我去了之后也跟他学到了很多，就是专业方面的话，就演戏专业的程度上。对，好，也有粉丝想问小明，这个你的撩妹撩妹技能是在哪学的？是天生的吗？撩妹啊，就是因为主要是，我觉得这个撩妹应该是改成撩望，没有，就是撩人的技能吧？是哪怎么学的？就我觉得天生的，这不是天生的，也许是因为，有可能是因为我学表演的原因啦，还是什么之类的。但我觉得我是真心的，就真心的就对对 对, 对，就直接算真心的就撩了。所以就天生会撩，就直接出来了，你知道吗？就是没有刻意的去想什么的，对，就没有刻意的去设计什么，对，就比如说别人对我很好的话，我一定会，就我会去看他，啊，对，那其实我也很好奇，就是乃旺觉得小明的撩妹技巧十分的话，你给几分？十分，他太能撩了。举个例子，举个具体的例子。太多了是吗？太多了，一下想不起来，请看花絮。太能撩了。你觉得就是说，就是他在花絮中经常就是一直盯着你，算是一个比较强的撩妹必杀吗？我现在会回撩了，是吧？对。现在看还有感觉吗？你还问什么问题？我是说他对于这个必杀技。哪个有感觉吗？看，就看着我那个。对对对，现在一直看着。已经麻木了。那一开始呢？一开始呢？一开始肯定会不习惯，他超不习惯一开始。对，比较慢。你没看我一开始对他那个有看态度吗？就有完没完。对，一开始比如说我就想找治他的一个方法嘛，他一开始还是对我稍微有一点，就还好啦，就是不是特别搭理的。就不熟。那你不能够就你看一会儿你就不能够输，你就一直看着他，你就让他不舒服。你就一直看，你是为了让他不舒服。然后实在不行就靠他再近一点，然后他再这样的话就靠得更近一点。所以你是为了让我不舒服来看我的？没有了，就没有，是为了转变你对小明的看法。所以你还真是锲而不舍。因为我是比较相信，就是吃块铁会被融化的。好的，好吧，我想问，就是说平时两个人就是说在就没有在工作的时候，两个人在一起最喜欢做什么？就平时一般就两个人在一起啊，关键是在家，一般吃个饭，一起吃个饭之后看个电影啊啥的，然后健健身啊，逛逛啊，就无非就这些嘞。在北京的时候大概这样，大概就这样。去比如台湾还有首尔那边的时候，我们就会有空就会一起出去玩一下。对啊，就出去一起。就是我就会做攻略，查一下附近有什么好玩的。姚望真的是攻略大师。就杨一鸣，你跟着我也可以完全不用对，就不出门的。没有，姚望是比较会玩了，就挑的地方都很不错，然后挑的美食也都很不错，所以我就不需要考虑什么，我就跟着他玩就行了。所以每次都是姚望先定个地点，然后做个攻略，你就乖乖的跟着就好了。对，我就说姚望明天去哪，我就会直接这样问，比如说到台湾或者是韩国这个样子。对，出门的路线是姚望来打理。对，出门的行李一般是谁来打理？那我打理啊。
他每次出门还背个包啊，对，他所有的东西都只需要放在我这儿就行了啊，就他每次出门所有东西，我因为我是不喜欢背包的，他对我怕他丢东西，没有人喜欢背包，我怕他丢东西，我或者是我们身上会带一些东西，我怕丢，所以就直接放在包里就好，方便一点。有丢过吗？应该没有吧，迄今为止两个人的东西没丢过东西。我记忆中好像没丢过，记忆中好像就好像丢了一张卡了，就其他都没有，但还是男友力 max 比较靠谱。小妹妹，小妹每次书包重不重啊？出去之后重还好，但背习惯了也就还好。我一般就放一点小东西。对，就背。其实我相信你是 OK 的，因为我以前我会背篮球啊，背篮球鞋啊，就很多东西往包里塞了，就曾经的时候，所以就还好这些重量。没有，主要是因为有一次还是台湾那次嘛，就是突然一下就是蹦到你背上，然后你知道网友留言呢说什么吗？他们都说哇，一个胳膊就能把。背上真的是他太轻了，太厉害了。私底下我还真的有尝试过把它扛肩上，哇，是不是丝毫不费力气，不费吹灰之力，就很轻，太轻了。他太瘦了，怪我，怪我太轻，怪你太瘦了。好吧，来说一下，身上都没有肉的，我也想有一点。其实平时小明可以让奶旺多吃一点，让他吃胖一点。奶旺吃超多，不是再多吃一点，再吃超多的。他吃的已经很可怕了，你知道吗？我们在韩国吃了烤肉一盘，我就狂包。就比如说，桌子上一盘肉，我就吃这个十份的话，我占里面两份吧，他吃八份，就2:8。我终于能理解这个羡慕嫉妒恨的来源了。我觉得女生听到之后应该会更加的羡慕嫉妒，一点脾气都没有。所以我也终于能理解为什么小明在一起的时候最不能忍受就是对方怎么吃都吃不惯，尤其是你还是一个这么执着于健身的人。对，好，下一个问题，说一下对方做过的最让自己感动的事情是什么。这个问题我觉得还是值得好好回答一下的，因为毕竟粉丝们也非常的想知道。其实我们没有刻意去做什么事情让对方感动。哎，我觉得不如这样好了，就是叶明你来回答，就是姚望做的哪件事情你最感动。其实我和他其实都很感动，其实我们都是就细节了，太感动的应该也倒还好，就生活中就相处太久了嘛，就慢慢的就习惯了，就生活中一些相互体谅的一些细节。对啊，我觉得对对对。最近一次呢，最近一次你觉得让他你印象最深的姚望为你做的事情是什么？那次我去那个健身房嘛，然后对，然后他就是我帮你洗鞋那个，哦，还有洗鞋这一条，没有，这也可以展开讲讲。他会帮我去把鞋子带走，这是小事儿了。就我去健身房的那次的时候，然后问姚望你干嘛，你出来帮我开个门啊，就是因为我们楼下又很麻烦，我钥匙没了，他因为那时候就是大晚上嘛，也蛮冷的，回去的时候他就到楼下，这就把你感动的，就最近的了。对，最近其实感动其实就是小的细节了。对，而且我觉得小事感动也挺好的。对啊，证明日常有爱很多嘛。就比如说我有事我一定会找他，我就姚望我帮帮我就是下来开个门就行了，他就会直接下来。好的，哥哥来了。什么表情？好，下一个问题。而且姚望每次他都没有抱怨，对吧？我记得你曾经提到过对方的一个最大优点，就是姚望很少抱怨。对，姚望其实是一个你真的看蛮多的。姚望你还好做功课吗？姚望是一个特别好相处的人。其实我们俩性格的话还是不是特别一样的，就互补了。那就对，我们其实有点互补的性格。他是属你是水瓶，我是狮子。对，狮子嘛。对，但是我们在生活当中相处久了，就会找到一个很不错的，就磨合的一个磨合出来一个很好的方式了，生活方式了，就两个人在一起很有默契。对对，而且我相信这个默契肯定是越来越久的默契就越来越高。那再来一个，好，我们当时的默契三首诗你知道吗？还记得这个吗？那要站着啊，那个要站着，那个要站着，下次下次。好，那刚刚杨彦明说了这么多，那轮到姚望来回答了。觉得最近一次对方做的让你最难忘的一件事是什么？最近的话，就他点菜的时候，他就会，因为他自己是要健身，吃的都比较
卡路里压的，但我其实是不喜欢吃鱼的。我会直接把肉点好，对，牛肉点好。他点菜他都会想的，我比较喜欢吃哪个先点的东西。哦，那个红烧牛肉，或者是就这个，就直接帮他点好了。对，就了解了，已经知道他喜欢吃什么。你知道他喜欢吃什么？对对，就不需要他点，我都知道他喜欢吃什么。所以每次真棒，姚浪对小明点的也都是非常满意的。对。只要是牛肉，它都好吃，这个没有什么满意不满意的，无肉不欢，举手之劳。好，那刚刚说完了最感动的事，下次我们接下来我们再说说最想为对方做的一件事是什么。那这次不如就让姚旺先来回答吧。最想为对方做的事，最想为小明做的一件事是什么？我其实最想还是。让他多吃一点，多吃。他真的又不胖，他每次吃那么少，他其实是自己有一点那种什么，我是心里有那种什么会有什么症的那种，会有一种病、啊，强迫症。对，有一种。他我是很严重的强迫症，总觉得自己吃多了就会觉得要长胖，但其实他根本就不胖，所以每次看他觉得好可怜啊，就吃那么一点。就觉得而且我是属于吃多了我会特别难过，又很难受，然后咬我每次就说你怎么又这样了、啊？对对，就我如果我跟他出去吃。出去吃完之后我不会怎么说话的话就属于我、哦、就心情不是特别好的时候啊，他就已经知道那个点了。但是这个是你这个其实严格来讲是你最希望对方改变的一件事啊，你最想为对方做的是什么？最想为他做你、最想为小明做的是什么？其实我觉得大事小事都 OK， 我觉得最想为他做的事情，你要不然让小明先来回答。对啊，你最想为乃旺做的一件事是什么？大事小事都可以。小事的话，多去健身房。对，小事，这是小事。大事的话，好好学专业。谢谢您，杨老师。不客气。所以你也是说对方最想改变的事情。完了。但当然也可以理解，陪你最想多带他。你不要那么严谨嘛，就这样吧。啊、因为粉丝在意的是OK OK。哎，其实你刚刚聊那么久，你们一直都在说那些健身房之类的。我很好奇，就是一般健身房的话，你们待多久啊？一个小时。我是有很严重的强迫症了，有时候会，因为我在北京，我是一个生活里面，我是一个很无聊的人，相对来说。哦。早上去一次，有时候晚上无聊也会去一次。每次是一起走吗？因为。我们俩一起去的话大概就去一个小时左右。对对对，一般他练器械去游泳太久了，一般就最多一个多小时了。一般健身都做什么？我游泳，他练器械，然后跑步的时候就两个人一起跑、啊、对，一般都是这个模式了。好，哇，下个问题也是粉丝非常的感兴趣，就是两位今后还会再合作吗？他们当然非常希望我们的名望组合，这是合作一定的，合作肯定会定的，肯定会再合作的、对，毕竟都住一块了。所以其实我觉得就是说合作有很多种，就是你们有没有想过考虑，就是说在其他领域有些合作，就比如说什么电视剧啊、唱歌啊什么之类的。如果有想过，有机会的话，我们一定都是会愿意去尝试。我们自己是很愿意尝试很多领域的事情啊，但这个其实还是要看公司的安排、啊。这要看公司，这要看公司。我很好奇，二位，你们唱歌好吗？不是，我觉得这个问题应该先问姚旺，你觉得小明的唱歌好吗？还歌技如何？他唱歌还不错。你们有一起去唱过 K 吗？有啊，我是还是一个就还好，我其实还是就还好，一般就很少唱歌的人。对，然后一般唱民谣，唱的不多，民谣啊，对啊。然后觉得小明的哪首歌最好听？唱，他不是最他的主打歌《董小姐》是吗？主打歌，这个好像还挺有时效热点的。好吧，那你觉得他唱的好听吗？董小姐。很好听啊，要不可以改成姚先生了是吧？因为他本身声音就还不错啦，其实声音不错，唱歌只要不走调都还蛮好听的、就还好。小明觉得乃旺那首歌唱的麦霸，我的天，麦霸哇，真的，一到 K 小列三首吧，我觉得一到 KTV 那假，他最拿手的歌是什么？那假是我的陈奕迅。啊，陈奕迅的歌啊，陈奕迅的歌，红玫瑰啊，或者是啊，就这些。你不记得名字，我知道。太多了，因为太多了。之前还有一个很欢快的，
哦，海鱼恋，那个海鱼恋，他唱那个很好听，我特爱听他唱那个，哒哒哒哒哒，然后瑶那个时候就特别嗨，你知道吗？好吧，那既然说到唱歌呢，也进入到我们的第一个互动环节啊，我们想来啊。想要二位现场唱一首歌，当然不一定非得是董小姐，毕竟这个题材敏感啊。所以其实先抛一个问题吧，就是如果让你们两个现在就是给我们粉丝唱一首歌，嗯，你们想唱哪一首？突然好想你。对视一下，交换一下默契。那 OK 啊 ，OK 是吧？嗯，行，好、啊。因为我在剧中也唱这首歌，在剧中那个角色唱这个歌是五音不全的。那今天更要露一手，五音不全。确定吗？小明确定吗 ？OK， 我都 OK， 我陪他了，那陪他哦。好好好 ，OK 都 OK， 那我们准备哦。嗯。哎，我就俗套的喊个三二一吧，三二一。最怕空气突然安静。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最怕回忆突然发光，交错着不平息，最怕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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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虽然我没有哒哒，你好就这样，够了，见好就收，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虽然我之前没有听过这首歌，但我觉得你们唱的这个歌词很好。好，会说话。好啊，刚刚那段我觉得粉丝应该反复的过来听。我们这个直播稍后也会给大家上我们这个录播的视频啊，大家可以到我们的直播间来查看。好，我们继续下一个问题吧，就是哦，这个问题就是两位接下来会有见面会吗？因为粉丝也很好奇，就是那些见面会之类的东西。其实我们也很希望尽快见到粉丝，毕竟我现在很多人喜欢我，对，想和大家尽快见面。对，这个东西公司现在应该是有在安排的，但具体情况我们也不太清楚，对，还不是特别了解，但应该尽快会跟大家见面。嗯，如果说确定的话，一定要第一时间在微博上通知。那肯定的。自己有没有想过喜欢在哪里举办？嗯，我很其实每个地方我都想去，我们俩去一去了，左边南南北，只要一起就好，对吧？但他我知道他一定是想回成都，那你还想回南京？我一定会想回南京啊，苏州啊，对啊，对，嗯。好，其实我看到你之前有过那个一些互动采访，粉丝有很多的、嗯、很多的问题，然后毕竟每次翻牌也不是每次都能翻到，嗯，所以如果说给你们一个机会，就是说想借这个机会，就是对一路以来支持你们粉丝朋友说些什么的话，你们会说什么？啊，这个问题当然很重要，二位可以好好的想想。这次谁先来回答呢？遥望吧，来吧。就我，嗯，真的从五月我们开始演出生到现在，嗯，这五个多月来就看到越来越多粉丝支持我们，然后喜欢我们两个，然后我们真的是非常的开心。就一路以来之前就可能只有几个人关注我们，到现在那么多人，特别是每次活动的时候，有大家在下面就支持我们的时候，就觉得自己好像能够有种力量在背后推着我们，所以就真的非常感谢大家，然后我们会更加努力做得更好，带更多的好作品给大家。嗯，谢谢大家，真走心的这样，很走心。OK， 到杨彦明。其实和遥望也是一样的感受了，从一开始我们就一千多个粉丝，慢慢到现在，就一路上你们都就也可以说是一起陪着我们吧。我觉得我们两个只能够更加的努力去回报你们，然后把戏演得更加的好，这一点我才觉得是我们回报给粉丝，嗯，就带给他们更多更好的作品。对对对，谢谢，非常谢谢你。好啊，此处我来模拟一下掌声啊。刚刚小明说到演戏啊，其实我也挺好奇的，就是两位有没有最想尝试的角色，就在今后最想尝试？这个小明先来回答。因为我本身是属于科班的嘛，嗯，对，嗯，是学表演的，嗯，所以我对于演戏还是非常热爱的。嗯，其实对于戏来说的话，每一个角色
你只要用心去诠释就好了。但是我本身的话更想去尝试一些反派啊、哦、坏人啊，或者是警匪片演里面的就是大反派，我特别想演，对，特别特别想。我觉得粉丝此时可以在直播间里面留言，来描述一下，不知道最希望小明演哪一种类型的反派啊？对，我很喜欢就是极端化的人物。OK， 就是一开始认为你是个好人，哎，突然转变一下，后来变成一个坏人，我喜欢这样的一个反转的一个对角色这个样子。是因为这种角色跟你的生活反差很大吗？嗯，因为我本身也是一个有点极端的人，对。而且这种角色一般诠释起来都比较过瘾，对不对？对对，非常的，就那种感觉，那是一种就是创造的感觉，我觉得很美好。那姚望觉得小明是个极端的人吗？你觉得？我觉得还好哎，还好。其实就是说在你眼里，我感觉他其实就真的是个小孩子。小孩子有时候也会表现出比较极端的，或者是任性。小孩子极端就任性啊，就还好啊，哦、所以就。就作为哥哥要体谅他了。那你既然多次提到他像个小孩子，你觉得他最任性、最像小孩子的一面是什么时候？没有特定的时候，他就是整个人私下生活的时候就整个就小孩子。但小孩子不会帮你收拾房间啊，懂事的小孩子。其实我承认我是有时候是蛮小孩子，因为我生活当中还是觉得我就想做自然一点嘛。但是于工作状态的话，我就希望专业，这是我所。追逐的，就包括演戏的时候，一定是专业就是专业。对，姚望呢，最喜欢演哪种角色？其实我想法跟他有点接近，但我自己比较喜欢演的就是现容。就白天可能看着一本正经的，可能是个医生或者律师之类的，然后戴个金边眼镜，晚上就变成一个变态了，就变成一个变态了，就有点类似美国精神病人那种是吧？对，沉默的羔羊。叛逆吧，所以你们两个不约而同都想演反派。对，那我很好奇，如果你们两个合作一部戏的话，谁来演正派的角色？而且两个反派互相看谁先杀死谁，也不是很有看点吗？我们这个剧没有正派，缺了我觉得可以开始写剧本。对，啊，好，刚刚那个提到就是小明是一个非常有撩妹技巧的人，那小明你觉得姚望有撩妹技巧吗？你觉得他撩妹技巧怎么样？姚望有哎，姚望有，这个点真的有。具体表现在？具体很酥啦，有的表情很酥。欢迎聊多了。有的表情很酥，可以的。我记得你们有次那个中秋吃月饼的时候，嗯，就是说，就是当姚望给你拿了一个自己家乡带来的月饼，然后就能吃。是不是那一瞬间感觉很酥？我觉得酥一定是体现在真诚的流露。对对对，一定是，就是不是刻意的去做什么，一定是发自内心的。有的时候他发自内心的时候，我觉得哦很酥。而且我相信你们俩都住在一起，就我觉得肯定基本上都是真实的感情流露了，要做也做不出来，也没有什么好做的。一天24个小时在一起，对吧？也是。包括对粉丝那个，我觉得那不是撩，只是我，他们太好了，所以我想给他们一点回应，给他们一点狗粮撒一撒。好，接下来进入我们的第二个互动环节啊。这个互动环节呢，也是跟我们之前采访时两位一直提到的一个关键词有关，就是哥哥。希望两个人能够对视一分钟，然后先笑的人叫哥哥。哎，其实我这里想解释一下，就是我们在后台的时候。商量这个问题的时候，连我们网易的工作人员也被两位帅气的内容所吸引啊，这个，没有，其实这几个阿姨在旁边已经看了很久了啊，只不过现在要去工作。刚刚我们在准备的时候，二位说对视可以一直能够保持不笑，是吗？对，能够保持不笑，一直能保持多久？很久了。一天24小时对视都能不笑，只要这个游戏能进行下去。那我觉得今天这个互动有点难度啊，但是必须要你其中一个笑了才能叫对方哥哥。今晚让你下不了班。但我觉得我会比他先笑，你们这互动是故意整我的吧？我觉得。我真的。姚望，你觉得你会输对不对？姚望会输。如果比笑的话，我觉得可以，可能会，可能会输。但我觉得对视久不应该会哭吗？为什么会哭呢？之前不是有个视频吗？就两个人对视久了后要，okay. 要哭了的。
哎，我觉得要是我们俩都哭，那这个还蛮有看点的。你是不是很想看？我怕一对视之后，这个时间太久了。对，而且哭的容易伪装，笑是伪装不出来了。那好吧，虽然我们这个感觉好像遥望肯定是要输的，但是我们这个互动还是要继续，还是要进行。那我们会加油的。那我们准备一下啊。嗯。我还是按3、2、1，然后两个人对视。为了以防两个人对视24个小时都不笑，我们允许彼此可以做一些让对方笑的动作。嗯。但是我觉得应该不能肢体接触，因为一个句话就没什么意思。好，准备好了吗？那我们就开始了。来，3，哇，这小明，你这一直看着我在酝酿情感吗？3、2、1，开始。我们工作人员可以记下时。哎，我说对方可以做动作了，你们为什么都那么老实啊？虽然对方一直没有笑，但我相信这个瞬间粉丝是很愿意一直看下去的。好，咱们现在应该开始了第一波的攻势。小明的第二波攻势，遥望仍然不为所动，越来越近。粉丝朋友们，你们有没有感觉到冷冷的狗粮在脸上胡乱的拍？遥望现在为止还是呈守势，没有发动任何进攻吗？哦，开始了。动作开始有点激烈，这个不算了，这个不算笑，这个不算了。OK， 不能肢体触碰。我觉得一直要盯着眼睛啊，盯着嘴唇不算，不然的话这个。我觉得杨一鸣要哭了。我觉得对方可以呈现一些鬼脸。好吧，我感觉你们的耐久度已经超高了。那不如这样吧，从现在开始比谁先眨眼，谁先眨眼就输。3、2、1，开始。粉丝朋友们，你们可以在后台留言来赌，看谁最后会输。我会输，是吗？但是，因为我眼睛很容易眨。小妹，我帮你赢了。因为他一眨眼的时候，他同时也笑了。他刚刚有在笑了。有那个点点，我那个还好，但是还不是因为看你的笑。其实我们俩对于这个就真的是不是特别容易笑的，因为太熟了，就经常玩这个，经常玩这个。对啊，平时经常玩吗？24，盯个3分钟都没事，而且我最近在上表演课，就在练这个东西。然后我会陪他练，你知道吗？哦，有时候我会在旁边旁听，然后就来陪他演一个，好，哇，来。这表演课你有在旁听？对，你觉得乃望学的怎么样？你觉得表演进步有没有？有没有？要敷衍啊！其实表演它是一个就是叫长期，对对对，长期累积的过程，就不停的每天去观察，每天的去学，就慢慢进步的一个过程当中。但私下练习也很有爱。对，一定要练习，这个一定要练习的。对，乃望觉得小明的演技怎么样？好。你们说好吧，就是一定要我们好的具体一点好不好？就是有没有没有你是觉得我很肤浅吗？没有，我当然相信很走心，但是我相信粉丝肯定想听更具体的回答。是我肤浅的，没有，就是走心。你一直是肤浅的，走心。有没有？我走了，走开。好的，好。粉丝朋友们，那个表情包又来了啊！有没有哪个瞬间让你觉得小明的演技特别好？就让你觉得哎呦，这个演得很好，就。能举个例子吗？就他只要每次很专注的时候，就有一种感觉，就会觉得，哎，怎么和平时认识的杨一鸣不一样？生活当中我还蛮闹的，但是对于我喜欢做的事的话，就特别安静。对对，但我之前我演的都是什么一些
特别外放型的，很外放，就很放得开的角色。对对对对。那小明觉得杨望的演技有在进步、啊、这样吧，我们这么没有，我就这么直接这个没有什么，这就是要大家要慢慢来，慢慢进步，再慢慢，我觉得我们俩一定是共同进步的一个过程。 对， 对，就一起加油嘛，一起加油，一起加油。哦哦，不好意思啊，忘了有没有哪个是有没有哪个瞬间觉得那个杨望的演技啊，就是有吗？还挺有可塑性的，或者说觉得也来不错。你看我表演课，我觉得表演课的时候，《恋爱的犀牛》还是不错的，有天赋，对吧？你看我他的独白，他狂夸我，他的独白有天赋的。杨海明居然看我表演后狂夸我，以前我都会，我觉得狂夸是了，以前我会，你怎么了？你怎么了？以前我会有些这样的反应了，但是后来我看到《恋爱的犀牛》，我就我是眼睛嗯嗯。哎，还不错哦。哎呦，有真的还不错，真的有可塑性，真的可以。嗯，其实来自于演技方面的一些前辈的指点，还是能挺能激励的。没有谁说第一次演戏就很好，对 对， 对，没有的，没有人的，对，一定是慢慢来的。我发现一个问题啊，艾明，本来我们开始坐在这儿了，现在被你坐到这儿了。本来你们是分开坐的，然后现在越靠越近了，对。怪我，我觉得自己有点坐不下了。怪我，怪我，怪我。所以说，我们在私下还得多练练这种对视哈，提高一下演技。又来了。哎，我觉得你们下次真可以在私下也比一下，看谁先眨眼。我不相信每次遥望都会。我真的很容易眨眼。这个，集中注意力就行了。我觉得集中注意力，包括你。以前就是练对视的时候，每次也都是遥望输嘛，就是谁先笑，每次也都是。遥望输，肯定的、啊。有没有赢过一次哪怕？我的天，没有一次都没有赢过。那你们大概就是这么对视，就是私下的排练这么试过多少次？大概试过就蛮多次，多次很多次、啊。就是说一无聊两个就开始。五十次有没有？五十哦，就你太夸张了吧？没有，我的天哪，五十次，我们是多无聊，天天私下来来来来，遥望回来来来来，游戏开始了。第五十一次来了，十次啊，十次有啊，十次有，十次有，十次有，肯定有，然后一次都没有赢过，开玩笑，他能赢过？杨，你觉得你这辈子会赢吗？对视的时候，会，绝对会，会赢，会赢，总有一天。那这么说来的话，那你岂不是已经叫对方十几次哥哥了？没有啊。哎呀，对啊，对啊，应该规定这个规则。来来，那如果是吧，观众朋友们，来来来，大家做见证啊！鬼畜视频，希望你们今天能够让我看到，好吗？就哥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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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我看到哦，来啊，来走心的，不，声音音量有多大？我先知道，音量不是哥哥，这太小了，你知道吗？我觉得那个鬼畜视频其实他做的好，其实是好在简洁，就是你们先演一遍，我说他的音量 ，OK， 叫哥哥的音量是多大声？那我觉得应该是看对方愿意叫多大声。哥，嗯，来，要求还多，看啥？等一下，看着这个说。那我就对观众叫哥哥了。嗯，对着我吧，还是对着我，这样，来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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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艾明啊，弟弟，不要这样。好了好，我愿赌服输了。啊，来来来，来来来，哥哥，乖。粉丝刚那段录下来没有？啊。没脸出去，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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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来来，给你一个拥抱，给你一个拥抱，来来来，来，不要难过，哥哥是拥抱吗？好，我们这个时间是毁的，但我觉得英明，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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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来，我发现姚望的脸好像有点红，一世英明，嗯，没有，我们那个没有，没就刚只有刚刚那一秒。现在开始你还是弟弟，一定要剪哦，一定要剪，一定要剪鬼畜视频哦，我相信我一定会看，我反正两位肯定看我这么可怜，一定会看我，嗯，对对，因为粉丝以前剪了那么多，但是这次剪一次，两位是肯定是会去看的，所以我相信肯定会有人剪。好，我们时间实在是有限，但是我觉得这个可能实在是，我们最后啊，最后一个互动也是送给大家一个彩蛋，之前呢也是我们临时决定的，就是反馈我们的粉丝嘛，我们这个相当于也是一个小福利。那我们就希望二位啊一起来做一个这个可爱颂的动作啊，给大家录一段小花絮，因为这个反应有点羞涩。我的天，因为我们这个直播呢，稍后是可以在我们这个直播平台大家进行啊，就是可以看回放，然后稍后呢我们视频也会放到 B 站，所以呢这段可爱颂的小动作也会
可以让大家做一个很好的话剧素材。So are you ready? 嗯，也、yeah. 来吧，反正知道就要来了。好，那我等一下，我们准备一下。OK， 他就是那个，就 Kiyomi 那个，就来，就他一加一还是怎么的？就一加一，然后表给个表情，嗯，是不是什么？哎、你就装可爱就可以了，随便了。好，其实你就做自己就可以了。其实你们如果就是说，不管动作什么这样，只要装可爱，我相信就已经是满满的狗粮。啊，我在这里还想给大家一个小剧透，二位其实刚刚在私下也有稍微的小小的练过。这个场景非常的有爱，大家请你就做自己就可以了。大家请自行想象。好的，那我再来充当一次321吧，321，感觉好羞耻啊。好小声啊，这么小声好羞耻啊。这怎么还有？两位对刚刚的发挥满意吗？哎，我其实挺期待你们待会儿再看一下回放的，看一下回放。不，我们从不看回放。包括哥哥的，太羞耻了，包括哥哥的，太羞耻了。哥哥，我今天晚上视频回去一定撸十遍，我跟你说。嗯，好。我们的时间也差不多了，今天再次非常感谢杨元明和姚望来做客我们的网易达达，希望两个人之后的默契也是越来越默契。然后呢，那个稍后粉丝也可以通过我们的网易的直播视频来查看今天我们的采访的回放。好的，再次谢谢杨元明，谢谢姚望，谢谢两位，谢谢，要说拜拜吗？拜拜。